欢迎大家来到第94期的新兵问答，已经94期了，各位下次一定的，今天了啊，已经是下次了啊，在这一次一定，好吧，也不要再说上次给过了，这次下次也不一定，下次的下次也不一定，永远都不可能的啊，投币是不可能的，一键三连是不存在的，也不要这样说啊，你点个关注我都是很开心的，好不好？好啊，我们节目开始之前。还是一样的，感谢这些我们节目充电小伙伴啊，哔哩845437764651啊，可乐的奶茶的1234567，七次方非常非常感谢这位朋友啊，每次都一次性连着充啊，我真的是无以回报，好吧？好，下一个高冷的石溪 CZIHAO 二交的 D 小豪啊，种花的兔子啊，感谢这么多朋友对本节目的一个充电支持啊。好，我们开始啊，第一个啊，新疆大白鸡。黄哥，请问睡觉打呼噜并且声音巨响会不会被班长骂啊？不会啊，因为你班长可能比你还要响啊。我记得我刚刚第一次到部队的时候啊，我压根都完全没有听到啊，我非常非常累嘛。一到部队，然后真的，一看到那个床啊，平整的床，然后我是从来不打呼噜的人啊，但是我边上有人说你的呼噜打这么大啊，我说不可能啊，我怎么可能打呼噜呢？后来在某一天的晚上，大概那个时候已经慢慢平静下来了，我已经入伍快1个多月了，我就睡得稍微晚一点，可我怕紧急集合嘛，我就睡得晚了一点，我就听到又有人磨牙，对吧？又有人磨牙，又有人放屁，又有人在那里那个打呼噜，我的天呐，还有人打呼噜像猪叫一样。哇啊！什么人都有啊，反正你，我就怕你不够响，好吧？下一个啊，菊次郎啊，老哥新兵在部队需要背诵一些什么东西？我想提前看一下，能指点一下吗？不用提前看，因为根本没有这些资料，好吧？这个条令条例啊，比方说武器使用规范啊，比方说操作规范啊，或者说这个操作的一些考试啊，这个考核啊，还有这种比方说刚刚下发的一些文件啊，就这种上级的一些文件啊之类的这种东西，没准都是要背的，因为可能上级领导会过来抽查也说不定啊。这个啊，班长有个问题想咨询一下，我这个父亲2010年被双开判刑，监狱关了3年，对我入伍政审有多大影响啊？毁灭性的影响吗？之前我妈在外面做生意，就一直在其他地方上学，和她生活在一起的时间比较少啊。4年级时转学一家人才开始生活，6年级时她出了这档子事，就你爸出了这档子事，父母没有离婚，当时我妈带着我转学回来是为了抓小三。你打错字了，我想想应该是找小三啊，加上生意也不做了，马上要去体检了，感谢班长啊！我跟你说了，就是影响比较大啊，影响比较大，特别是你父亲啊，因为他是你父亲，你爷爷可能都好一点啊，好吧？下一个，缺6个硬币啊，如何成为汽车兵？开大型军卡的那种，谢谢。你要开多大的都行啊，平头财啊。8轮啊，6轮啊，军装备车啊，什么都可以开，运兵的都可以。前提你要去学军照啊，这一学就将近大半年时间啊，这非常非常的痛苦啊，没你想象的那么简单啊。学部队的驾照可不是地方的驾照那么简单的啊，非常非常难的啊。下一个，春桥元说，阿伯你好，我今天报了军校，已经在政审了，想了解军校里面的情况。军校的话，其实我还是想跟大家说一下，军校不是说我当官了，我就是出来就当官了。我是一个当官的人，我是一个知识分子，我是一个入党的党员，怎么样？这个都是其次的，好吗？你去军校，就是他远远要比你可能在普通的部队火力单元部队里面待着要更加的辛苦啊！每天早上没准要3公里、4公里，中午下午5公里，反正就是安排的非常非常的满。军校是很痛苦的，军校，因为我们以前这个排长刚刚回来的时候，你很难想象，排长跑的比我们全部都快啊，所有人都快啊，一个当官的比我们跑的都快啊。他应该是我们全营当年是最快的，应该是5公里的话在18分钟多就完成了，我很难相信啊。好，下一个4642啊，UP 主义务兵摸枪的机会多吗？义务兵摸枪的机会当然多了，是不是啊？你只要是个兵，你当然你站岗就需要用到枪之类，你反正都是需要枪的嘛。每年的话，可能还有固定的时间给你们打靶的嘛，是吧？然后应急小分队啊这些，都是需要用真枪的。然后还有一把枪嘛，你自己的枪的，当然你说了算了，是吧？还有只要你不是说是我是个厨师炊事班的炊事班的他摸枪的机会比较少，他一般来讲都是摸厨子啊，还有筛煤的那个铲子比较多啊。下个碎花，你好，每一期视频我都很喜欢，想问一下，部队现在会查这个百度网盘吗？查百度网盘只要你下连以后啊，
这个领导会不定期的查看你的手机的网络使用情况啊，和内容的一些储存啊这些东西啊。你既然都想到百度网盘了，兄弟啊，你既然都想到百度网盘了，它不就是干这个用的吗？啪啊，检查之前软件一删掉又没关系，你只要不存一些涉密的载体啊，你比方说你就有带点颜色的是吧？那些东西你把软件要删掉，即使删掉啊，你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啊。记住，一定要在部队你使用手机一定要遵守他们的这个网络的使用规范，好吧？好，那今天的话就这么多了啊。那我们还有一个群号在这里啊，网友期间的群号，如果有更多需求的话，可以加进去跟他们这个一起交流一下，好吧？今天的话节目就这样，感谢大家收看，欢迎这次一定拜拜。